赵大厨是一只满分猫。对，他情绪稳定，愿意陪我各种搞怪。拜拜。哇哦！哇哦！不仅聪明，仙女下凡，能熟练使用空气炸锅。不客气。胆子还大，在户外和小狗一样。臭大厨还非常粘人。Hello， 我来啦。也是家里唯一一只可以进入卧室的小猫。吱吱，臭猫真会享受。杰开，一天天也不知道铺床。不知道。最近天气热，本来臭猫都不愿意上床了。对，但是换成亚朵星球深睡下被之后，大厨最近又经常光顾了。红包来啦！因为盖着不闷，非常舒适。谢谢。在家顶天立地，非常护短。臭黄毛，休想欺负顿顿。在外边也是从来不耍大牌，绝世好猫。不客气。这样的满分大厨太招人稀罕了。